大家好，我是万老师啊。那本节课的话，我们将开始来创建案例，也是对我们成型工具的一个应用。那看到这个钣金件的话，它是一个基盖啊，基盖上面的话有一些冲模啊，冲模冲出来的这个造型。这个造型的话，显然我们画一个模具去操作是比较快速的，所以呢，我们要先去看一下它的图纸。首先打开 Creo， 也是一样的，先进行工作目录的选取。这个的话是我们的带通风口基盖案例，这里确定好，现在去打开。在打开之后呢，要先说明一下啊，这个东西呢本身我们已经创建完成了，有它的模具，也有它的这个完成体，当然也包括它的展开图啊。这里的话我们就不一一去出了。我们要跟大家说的是什么呢？因为在平时呢接到图档，除了自己画的啊内部的这种图档交流之外，也会接到外部的图纸，就例如什么？例如我们的 STP。那当前呢，我们这边就是一个 STP 的一个效果，我们打开它来看一下，点击导入，点击确定。当前呢，我们所得到的结果就是一个 STP， 就是一个导入的特征。那现在我们想要把它做成钣金件，有两种方法，一种方法就是直接将我们的 STP 导成直接转成钣金件。这种方法针对这种简单的钣金件来说是非常快速以及非常便捷的一种做法。那么下面大家看一下我们这种快速便捷的做法之后呢，再学习一下复杂的方法。我们先学简单的方法啊。好，简单的方法是选中这个特征之后呢，在操作这个地方直接去给它转换成钣金件。当然转换成钣金件之前呢，我们就需要知道什么？知道它的料厚。料厚呢，在这个地方我们使用分析测量，把它测一下这个边长是多少，我们就清楚了。是 0.5 的 ，OK， 记清楚了，料厚是 0.5 的。好，知道壁厚 0.5 之后，选定它，再我们的模型操作转换为钣金件。转换为钣金件呢，首先将壁厚设定到 0.5， 在参考的时候选择驱动曲面选中底部作为驱动平面，直接点击打勾即可完成。因为在新的软件版本当中它对于这种成型尺寸的识别的话是比较的友好。我们直接来展平看一下，展平点击打勾你可以看到就全部摊平了就全部已经展平了。注意看一下空隙的地方呢也给你补好了也给你补好了，这样呢已经可以去进行这样的一个操作了。但是我们把它删除把这个展平删除，看一下它实际上有没有一些问题。看一看基本上是没有问题的，对吧？已经全部给你 OK 了，对，很快速这是第一种方法，直接将我们的 STP 转换成钣金件就已经可以出图了。至于它用什么方法去画，我们主要还要检查什么呢？检查这边的释放槽这些给的对不对，边配合的包边包的好不好，主要是这些问题我们其实呢就可以看到这个包料包角的话包的并不是很好包的就并不是很好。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需要用到我们之前所学到的一些内容将这个包边给它连接过去就是用我们这个延伸试一试点击参考这个延伸臂是延伸薄臂特征的，不是它我们把它处理一下用延伸边臂就可以了。首先是我们通常的做法是长包短，那所以呢我们先把这个长的延伸反厚 0.5 看一下它有干涉了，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先打勾，打勾之后再次使用延伸臂，将这个的话呢反向延伸往里面走，走多少呢？走 0.2 就可以了，留下 0.2 的缝隙，点击打勾，相同的方式操作另一侧也是使用延伸臂，将这一个的话呢反向 0.2， 然后的话方向相反就是减料，另一边的话呢用这个延伸臂去加料就可以了，上来呢就是 0.5就形成了长边包短边的结果这也就是我们通常做的一种效果。那你如果觉得拐角指裂槽呢有问题的话，你也可以手动去切，或者呢我们直接用工程的拐角指裂槽，它已经识别到了你需要长圆形的还是要怎么样的，现在去给它处理一下
也都是 OK 的啊，也都是 OK 的。好，那这个钣金件呢，基本上就比较符合我们的实际需求了啊，已经可以了。好，这是第一种方法，我们转换成钣金之后，再用我们的钣金工具对它进行了2次的一个处理啊。好，那下面的话又是什么东西啊？下面的话我们还有一种方法就比较的相对来说会步骤多一点，是干嘛？就是硬钢啊，直接硬钢怎么把它做出来？这做法的话就是你需要打开多一个 Creo 软件，然后的话再到上面去画。画的时候，由于尺寸参数的话，这个你只有 STP 的话，它没有图纸啊，尺寸的话你得这样去点是没有用的。你可以看到它完全没有用，对吧？它不会像你自己画的会有参数出来，这个参数就只能自己手动去进行测量啊，这是拿到 STP 的方法啊，相对来说呢会比较耗时间，因为单纯画这个工件的话，相信对大家来说就不是什么问题，也不是什么难事了，这个就很简单，对吧？一个 C 型拉进去，再翻移到边上来，然后呢干嘛？然后再去冲模，再把材料切掉就 OK 了。步骤上很简单，但是在做的时候可能我们会比较的花费一些功夫啊。这个是到27节吧，对，它点击确定，我们点一下打开，可以看一下我们之前已经完成的状态啊。好，这个的话是我们已经创建完毕的一个效果啊，这是我们创建完毕的一个效果。那所有的这个尺寸的话呢，你双击之后，在这个地方是可以看到料厚、长宽这个都有的啊，这是我们自己画好的。那这个画好的话，我们把它视除未显示啊，不要显示出来。我们从头开始创建，创建的时候，首先是新建，选择钣金件，名称的话呢，自行去取一下027，点击公制模板确定。好，确定好了之后，我们可以开始去创建它了。我们要的是它的长宽高以及料厚嘛，对吧？料厚0.5已经很清楚了，主要就是长宽的问题。长宽的问题呢 ，STP 这种呢，你只能通过拿这个尺子来量啊，就跟你真实拿到一个工件一样，我们这个得自个儿去量是70啊，70的一个宽是总的一个宽是70的。所以在一开始处理它的时候的话，我会直接画一个这样的 C 型的。那 OK， 在这里的话，为了方便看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是竖着摆的是吧？竖着摆的话，那就选上视基准面吧。然后呢，进行拉伸，拉伸的时候草灰视图方向。创建的时候呢，画一个矩形，画之前做一条中心线，让它对称。还是中心线，那既然天意如此，就画一条横的吧。矩形画一个对称的，然后一边是这个75啊，一边是80啊。我刚刚已经测过了啊，如果没有看到的小伙伴，不要急啊，我们现在来跟你测一下啊，是高度80是吧？就是拉伸的高度是80，所以这个并不是80啊，这一个是我们测一下嘛，右阶全部移除啊。我们现在要的是从最顶上的这个面到最底下这个面啊，这个鼠标不好使啊，我再来啊，选择这两个面，然后的话间距就出来了，就角度距离就22，所以一边是22，这个高就22，我们在画的时候也是给到22，这个就是22 75啊，然后下面这个线呢给它构造一下，点一下打勾。这个呢就80啊，你要想好看的话，你可以选择双侧去拉伸，当然我就直接让它朝上走吧，也没有什么问题。点打勾，正视它，看一下效果，那就相当于现在它是这样站着的啊，现在我们画就这样站着的，高度是80吧，来测量一下，点击测量，选择顶上到最底下，测一下啊。放大一些，到这里，加号展开10个，结果放出来，距离是85，没有问题啊。OK， 这一块是可以的。那现在的话就是顶上这个翻上来，它也是22的啊，也是22。把这个翻边做出来，点击全部移除。把不要的给它关掉啊，这里到下面，这个其实是一样的嘛，就22嘛，22.5啊，22.5啊，可以的啊，
全部移除掉，这里全部移除啊。那这个面到下面22，那这个还高了 0.5 啊。那正常来说，我们的朋友在做事的时候，一般是没有人会做成这样子的，没有人会做成这样子的。但是事实呢就是这样子啊，事实呢我们去测的时候它就是长这样。我们可以把这个往回拉上去看一下，一开始是不是就这样的啊？一开始就是啊，我们再往回拉到导入特征啊，一开始就是这个。我只能说啊，这个朋友在画的时候就出了一些问题啊，它应该是齐平才是比较正常的。那可能最后是拿锤子再敲一下吧。如果说拿锤子敲一下，这边的话我们用法兰臂来做啊，把这个呢出来。然后它的这个位置的话呢，放到有多长，对吧？接面这里的话是22，就不要去22.5了啊，22就可以了。点一下打勾啊，点一下打勾，这样就出来了。壁厚的话，我们之前是不是没有设啊？在这里啊 0.5 啊，这样就好多了。点打勾啊，这样就好多了。然后呢是往内部去走，这个的话同样用这个法兰臂来操作它就可以了。选一个，第二个是没法选的，因为它们不在一块啊，不在一块。这个的话可以到后面去调。当然做这个的时候的话，也可以使用我们的平整臂来做，包括我们第一个凸圆这里，你也可以用平整臂来做啊。我们点击平整臂，就是直接去长这个面啊。上来你可以看到边上呢直接就给你贴齐的，就像这样的一个贴齐。上来的高度的话也是22，那这个里的话我就提前要给它进行避空。避空的话就是拐角处理啊，就不要采用这个开放的，用什么呢？用这个间隙的，或者我们直接用这个重叠的，这个才是比较正常的，长包短。然后这边添加一个间隙，间隙呢 0.5倍厚度就可以了，就像我们之前做 0.25 跟 0.2， 这个是差不了多少的。在另一个地方的话也是一样，选择带缝隙创建也是重叠啊。如果这个看一下这个地方，它重叠的是短包长了，反向还是要让长包短啊，长包短这边做法相同，添加间隙。看得清楚了啊，这边看得清楚了啊，看得清楚啊。好，也是这个放置这边出来是22 ，OK， 点一下打勾，我们看一下效果啊，没有问题是不是？把着色方式呢改成带边线着色，这样看的时候呢会更加的容易一些。同样像拐角指列槽，我们出来平整臂的时候，对不对？把它边际定义啊。边际定义，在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可以在拐角处理的时候，直接在指列槽这里，拐角指列槽呢，直接给它定义成这个长圆形的，然后这边直接就给你切好了嘛。另一侧呢，怎样？另一侧也是相同的，就已经切好了啊，这个就已经切好了。那这边呢就 OK 了，这几个边 OK 之后，我们再往里面走，里面走的话呢，也是这个什么东西？也是使用平整臂啊，平整臂，点击平整臂往里面走。走进去呢是多少？那你就得来测啊，测一测就知道了。点击测量，选择里面的这个面，选择外侧的面，间距是 4.5 ，OK， 我们再看另一边是不是一样？通常来说这三个都是应该是相同的啊。再次使用我们的这个测量，选择这个面啊，然后呢再到另一侧也是选外面。间距是 4.75 其实这个东西呢意义不大，做一样长就可以了啊。好，我们这里的话进来 4.5 啊，然后呢要注意一下，现在我们用的是这个平整臂，它这边呢要避开45度的角，在下面呢也是要避开45度的角，所以呢在处理的时候直接进入到形状截面预览这个地方，我们直接去草绘它。草绘视图这个地方开始去处理，45度怎么做？通过原点处连上去，把这个角度标注一下，跟水平线45度。处理完成之后呢，将右侧的线给它变成构造线，取消掉尺寸标注状态，进入选择模式，
按鼠标右击切换到构造模式，选线几何构造，这一边呢就用我们的分割把它割成2节，那这条线呢同样变成构造模式，相同的方式处理掉另一侧相同的方式处理到这里来。如果说你想要跟上面这个地方有一个避空，那你可以把这个位置呢稍微的往侧边就是往右边移一点点移一点点就可以了。这里呢做法就一样了，选它跟下面是45度，同样使用分割把这里割开，剩下的这2个线变成几何构造，点击打勾，我们看一下效果没有干涉对吧？没有干涉。那么做完一个之后，另外那一侧呢可以干什么呢？可以径向过去，选择这个平整臂，激活边接镜像功能，镜像到另一侧去，点击打勾。至于上面这个的话，再次使用平整臂给它弄下来，同样伸出来的这个距离的话呢，给到 4.5，然后进入到形状，直接草绘打开。去更改它们。那么这次做法呢和之前一样，我就快速的操作一下，这边连过来，另一侧做法相同，然后呢标角度，这里跟水平线45度，另外一侧做法相同，选它水平线45度。下一步进入分割操作，点击分割，选中这个焦点处，把它还有它以及对边的这2条线一起选中，全部切换成构造，点击打勾，我们看一下切角的效果，这个也是 OK 的，没有干涉。那当然如果说这个进去的多不多呢？我们其实是不多的不多的我们这个看一下是不是会连到一块水平过来刚好在焦点，没有问题没有问题也不多。高度呢也都是一致的，所以这个操作才是正常的一个操作。好，这个展开有没有问题？平整形态肯定是顶呱呱 OK 的，没有问题的。再过来之后呢，就是切料，我们把切料做完，最后冲一下模就 OK 了。模具的话肯定得自己画好，看一下这个大小是多少，我们就只做形状吧，参数的话我就不严格按照这个来了，这里的话大家就稍微的理解一下，因为时间的问题这里选择中间这个面进行拉伸切口操作，就是我们的剪料。剪料的话，这里大小的话给一下，大概这么大吧。然后的话，间距的话给到20，大小的话给到15，15好像有点太大了，给到12吧。然后这个高度的话给到10。好，处理完成之后，我们画一条线拉出去。底下呢也是一样，画一条线拉出来，跟上面一样等长。这边的话呢，用删除段把它删掉。标注尺寸的时候标注这个，超过它就行了，10。还有一个地方呢，做法是相同的，但是稍微靠上一些，大小呢可以跟它相等。然后呢也是一样，超过它上去，这边做法相同，连回来。删除段把这里删掉，这一次标的时候呢，我们也就标上面吧，到顶上多远，对吧？好，这里的话也是给到10。另外就是它和外边的这个距离给到32，这个10不太好，改到8吧。这边的话也是超过它给到10就可以了，然后点击打勾，在切料的时候呢，选择2侧都贯穿，进入选项，这边选择穿透，另一边呢也是穿透，点击打勾就可以了。当然如果觉得大了小了的朋友的话呢，参数尺寸什么的也可以随时去改，比方说这个地方你要觉得这个太下去了，对吧？那你这个10也可以改到12呀，让它上去一些，是吧？或者说你可以改到11，对吧？或者你觉得这个圆太大了，12太大了，你可以给到10呀，对吧？这个随时可以去调的我们这个主要还是讲方法。重新生成一下，好，这里呢就可以了。这2边切好之后呢，就是哪里就是上面还有2个小的挂耳的地方，也是切一下。这个切出来当然也是相同的方式，一下就可以切好。
尺寸出来，这边的话给到15。好的，然后呢就选择顶上这个面啊，点击拉伸切口，选上面这个面，草绘视图方向。挂耳的话呢是在这个位置的，我们画一个中心线在这里吧。等一下另外一边的话也是要径向过去的。好，在这里的话呢画一个矩形。好，这样子啊，然后画一个圆弧没点到啊，这样子反着来，好，有了之后呢，高度定义一下，给到4个吧，宽度也定义一下，给到 1.5然后呢，把中间这个线呢变成几何构造线，再把这个径向到对边去，点击打勾，切掉就 OK 了啊。好，打勾一下，已经切掉了，这个呢也就完事儿了。你要觉得长了短呢，同样的可以直接来改啊，比方 4.5你觉得太长了，那你要2个，或者说 2.5等等，这个自己来调一下就可以了，重新生成一下。好，这边也就完事儿了，剩下的话就最后一件事情就是模具的事儿了。模具这个东西的话，我们首先要知道这个参数大小，我们很清楚的知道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这边的大小就是模具的大小，而外侧的是怎样？外侧是不要的，就是我们排除掉的。所以我们要画的大小的话，就是这个里面这个大小，就是 1.5乘以多少？乘以这个1.5乘以12，就是我们要的。至于高度是多少？高度就是到这个尖点到哪里？到底面是多少就多少。高度的话就是 1.5全部移除1.5乘1.5乘12的一个模，对吧？那这个的话我们创建一个，然后放到这边来冲，跟大家看是不是一样的。到文件当中这边先去新建一个，选择实体，默认模板去掉。1.5这没法弄，怎么说啊？我们15-120-2，因为之前有一个了，所以是-2啊，确定。模板的话一定要选公制的，一旦你选择英制的，那大小就不匹配了啊。注意一下什么？注意一下 Z 方向啊，做模的时候一定要注意 Z 向。好，创建的时候的话，选择 Z 向去拉伸，或者我们选中它去拉伸，选择拉伸。拉伸的时候呢，把这个三角形画出来。画的时候的话，我还想让它对称，所以的话我会加一条中心线。然后这两条是相等的，都等于 1.5， 等于把参数定一下 1.5 1.5， 然后呢点打勾，选择双侧拉伸成12这样的一个东西啊，点击打勾就可以了。目前呢我什么都不去除我什么都留下，因为等一下呢我去到模具那边再去弄。2步走，一个是坐标定义一下，选定确定，然后到注释特征当中把刀具给它注释一下，确定就可以了。然后保存到这里，确定，擦掉它，凸模成型点击成型，选择凸模 ，open 它，放到工作目录-2的这个打开先到这个面上冲一个，然后把位置定一下。首先是最外侧放到最外面这个面，它的话放到里面这个面，然后就是角度的问题嘛，放置添加一个角度90度我们看一下冲模的这个效果。冲模是现在我们这个是放在哪儿的？放在背面的是吧？背面就这里。大概是要冲下去斜边在靠近外侧这里，冲下去斜边靠近外侧这里创建特征失败，这不是我想确定鼠标问题，我们不多说，重新来，右接编辑定义。首先一个反向，这个反向没有用，那证明反向得在这里往下冲，然后这个凸出来了，变成了那种什么？变成了类似敲落孔，这凸到下面去。
那现在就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斜边是朝外的，看一下啊，斜边是朝外的，哎，这个是这边冲模看到没有？斜边是在这边的啊，斜边就是长斜边是在这边的。那么我们现在这个情况呢，长斜边是在对面的，那显然是度数上有问题啊，把它改成0度看一下，哎，不对是吧？那-90啊，看一下长斜边在我们这一侧了没有？在了啊，已经在了。已经在了是 OK 的，那然后就是形状的问题啊，就有一些是不需要的，就是到选项这边它有一些是排除的，那一个排除的是哪里？一个排除的是侧边不要，那还有一个要排除的话就是这一边也不要，那另一个就是另外一个三角边是不要的。不解释啊，我们把这边也排除一下。那选项这边单曲面再选上这里。好了，这个就 OK 了啊。现在就是位置的问题了，就是它跟外侧的一个位置问题。长斜边是靠近外侧的，没有问题。然后呢，我们再测一下大小，是不是跟它已经对上了？坐标呢，给它关起来。第一个这边是 1.5 啊，我们来测一下。分析测量，这边 1.5 OK。好，然后12的这个不用说，肯定是12。那现在要测的是尖点。尖点就顶上这个尖点到底下那个面的距离是不是 1.5？ 展开，结果已经是 1.5 了，不用看了啊。那我们这边之前测的是底下这个点吗？来测量一下，底下这个点到上面 1.5 OK 的啊，完全没有问题啊，完全就是一样的啊，一样的。好，回到这边来，把这个呢擦掉啊。模具做好之后，自然就是摆位置了。位置确定好，这个就算完事儿了。我们来测一下啊，它到外侧的一个距离，测量，选择这个面，边线也成，到外侧距离是 6.5。那我们这边先把第一个 6.5 确认出来，最好是两个都测出来吧。这个时候呢，建议大家拿笔记一记，或者说在我们的桌面上拿个什么记事本之类的东西，把它记一下是比较好的。我们新建一个记事本吧，一边是这个 6.5， 对吧？另一边是多少？我们再来测，不然你一个一个来是比较费事儿的啊，比较费事儿的。好，点击这个边线到外侧按 Ctrl 键 3.5， 一个 6.5， 一个 3.5。好，这样就很清楚了。那我们开始来做我们自个儿的。自个儿在这边进入这个模具进行编辑，编辑的话，我们这个是中心啊，中心的话你就要加上12，所以这个参数啊，这个点应该点到另一边去，所以我会先把这个放置的参考给它进行一个移除啊，首先是全部移除啊，首先一个是这个横的话对到外面去，对吧？然后还有一个竖的对到哪边？对到外面，也是外面这边来。好，看一下斜边是不是在我们这边？是的啊，是的就 OK 吧。一个 3.5 啊，3.5啦，加上这个，这里就是 3.5 啊，3.5加上 1.5 啊，等于加上 0.75 吧。3.5加上 0.75 啊。不好算的话，把计算器打开啊。所有程序附件计算器，我们打开 Excel 来算吧。有时候口算不太好啊，不太好，来打开 Excel 来进行计算。等于 3.5 啊，加上 0.75 啊， 4.25。4.25， 另一边的话是 6.5， 6.5加上一个6， 12.5。好，这个就 OK 了，这边就定出来了。我们来测一下是不是满足了我们的需求。点击测量，选择这个边线到外侧 3.5 没问题，选择这个边线到外侧 6.5 没问题。好，准了。准了之后，下一个就是阵列的问题。阵列的间距调一下，这边给它全部移除掉。然后阵列的间距是这里到这里是 2.5，
然后呢是这个点到这个点15和 2.5 分别是6组和4组啊，15的 2.5。好，来阵列，回到我们的027这边开始阵列，选定这个冲模，就是我们刚做这个冲模，然后激活阵列，回到钣金键，把阵列激活，开始阵列。阵列的时候的话，选择方向吧，实际上是这个方向，反过去，数量的话是4个，间距15，在第二个方向是上去 2.5 啊，6个 2.5 啊，点击打勾看一下效果。好，基本上呢没有什么问题啊。对比一下这边，这边间距好像是不太够近啊。测一下啊，这个边线到外侧间距 6.5 没有问题。我们再回来看一下这边，分析测量，选择它到外侧 6.5 也没有问题啊。但是我们这个可能会大了一些啊，我们再测一下总的，这边到这边75啊，回到以前的那个这一面，Ctrl键到这一面70啊，多了5个，多了5个的话改回去就好了啊，其他都没有什么影响。就是在做第一个拉伸臂的时候，先把这个测量汇总这些全部给它擦掉，回到拉伸臂这个地方。编辑一下，把75改到70啊，因为是两边对称的，所以对我们呢是没有影响的，直接回到钣金键重新生成就可以了啊。这参数化软件的好处在这里。那在另一个地方再去做一次呢，就基本上是一样的。那我们参数的话可以看一下两边都相同，所以在处理的时候也是一样的，看一下斜边是朝哪里，斜边依然是朝到下方啊，朝到下方。好，再冲一次模板，再阵列一下就可以了。那放置位置呢就在这个地方。那首先呢是这一个所面对的是顶上这个面，也就是这个面，对吧？那它所面对的就是外侧的这个面，也就是这个面。好，然后就放置旋转一个90度，我们看一下是不是斜边就朝下了。那个方向的话肯定是不对的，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放置面的话应该是就是这边没有问题啊，点一下反向朝里面冲就 OK 了。斜面呢朝下也是对的啊，也是对的。然后就是一个间距的问题，这边是 2.5 啊，这一边是 4.25 啊，那打成 1.25 了，撤销一下 4.25 啊，好 OK 了。下一个呢就是我们的排除啊。排除面，排除的话呢，这一边上面这个直边和另一边的三角面。好，弄完之后打勾。阵列的参数是相同的，我们先看一下效果。上面还有一个面没排除掉啊，边基还有一个直边面没排除掉，选项单曲面这里还有一个直边面没排除掉，放下来。好，排除完毕，点击打勾，冲掉了啊。好，冲掉了啊，放进去看一看。那还有一个直边面没有排掉啊。编辑选项单曲面还有一个直边面啊，不好选啊，不好选，我们放到这个边来选啊。点一下打勾，看看效果。OK， 现在可以了。然后是阵列，阵列呢做法一样，选定它在编辑当中展开阵列。那么还是一样的，参数也都相同啊，是相同的吧？是相同的，没有问题啊。首先是第一个方向，朝着方向选边往这边走，反向一下。这边的话是
4个 12.5 啊，12.5啊，15，这边是15啊，另一边是朝下走，朝下走是6组，间距的话呢是2.5，点打勾，好，完成 ，Ctrl 加7。那关于这个弓箭的工程图呢，我们就不再去给大家出了，因为完成到这里的话呢，基本上也就都 OK 了。我们的同学如果想看这个效果的话，其实就比较简单，我们只需要放到渲染软件当中去弄一下就可以了，点击渲染，好，稍等一下看看结果就行了。工程图的话呢，我们就不在这里出了啊。稍等一下，软件正在打开当中，需要一丢丢时间。好，已经进来了，把你想要的这个颜色啊什么的就直接放上去。比方说我现在想要一个，这个金色的，直接丢上去，你看一下就出来了。啊，这种用专门的渲染软件来做的话，实际上是非常简单啊，也很快速啊，很快速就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结果。比方再换一个颜色，对吧？这个很快速啊，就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一个结果啊，一个结果就 OK 了。那关于这个带这个通风口的这个机盖的话，我们就讲解到这里。如果有不懂不明白的，下来继续问我啊。感谢大家的收听，我是万老师。